荒唐，满朝文武竟无一人敢担此任。不过区区一条巨蛇便将你们禁书吓退了。公主，且留步。皇上现正为巨蛇大动肝火，公主若是没有要事禀报，公主回京路上可有听闻，近日里京郊的邙山之中忽有一条巨蛇现身，那蛇身长百尺，颇有妖邪之态。这不，今早便有官员希望朝廷能派人去除妖啊。只是这事，深夜唐突来访，多有失礼，还望公主莫怪。在下洛言，是一介游医，听闻公主请阴揽下除妖之任，特地前来。我常在京郊走动，对巨蛇险踪的周围山路十分熟悉。近日我进山采药时，曾多次见到那巨蛇现身，可为公主一行引路。多谢公主美意，不过我自有去处。公主殿下，可否借一步说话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便失礼了。以我之见，公主殿下眼下最重要的并非点兵准备。
那巨蛇十分机警，人多时从不现身。只怕殿下带兵越多，遇见巨蛇的几率越渺茫。一派胡言！依你所说，公主殿下岂不是要与你独往，那巨蛇才会现身？你这江湖郎中，莫不是想引公主殿下孤身犯险吧？若殿下宁愿打草惊蛇，也要领重兵将入山。那便请允许在下先行告退。你殿下要做无用之功，在下随行与否又有何不同？不信就罢了。殿下，殿下，请随我来。殿下唤我洛言便可。殿下，我们到了。巨蛇宿在洞外的湖中，殿下只要穿过这山洞，便可一探虚实。你，随我来。殿下为何如此执着于除妖？殿下为除妖不顾安危，甚至亲自进山寻蛇。我觉得殿下并非那样的人。据我所见，殿下是真的在为百姓考虑，一心为民。为何要说这种话？
当心。得罪。再如此盯着我，殿下又要摔倒了。便是此地了。便是此地了。殿下已做好准备了吗？殿下还要看到几时？殿下果然慧眼如炬。乱世下，常有流民闯入深山，扰我修行。若你最终欺瞒于圣上，那便当我世人不明吧。殿下在庭上请缨除妖，私访归来后挑灯忙碌，未曾歇息。为平定蛇妖风波，更是孤身随我到了此地。凡此种种，难道不能证明殿下心系社稷吗？
总之，我认为殿下可以信任，才以真身相见。若是如此，我有方法可以一试。哼，不过是区区野蛇，也值得如此兴师动众？好，这才是我朝臣子应有的风范。皇上，这神符中竟真有东西，是一封书信。既然殿下是为除妖而来，那自然是要……回宫后，你将这由蛇退化作的蛇尸献给圣上，以此为凭，你便可以顺利交差。此纸取出时尽血而不破，如何不算天书？这不，这定是有人要陷害于臣。是你，是你！
你怎么又来了？门口无光。你就是为了这凡间俗事来找我？不错，我修行尚浅，还需继续修炼。我不想只做一介臣子，你提过的展览今天开展，我以为你会想去。我只是担心某人没有灵感，又来抱怨。另外展览入场人很多，得早点出门。你说什么？我看你是为了取材，已经走火入魔了。快走吧，小心走散。殿下还要看到几时？